好，我们现在来介绍那个之前我们上过的那种生态瓶的话，要怎么样维护？大概做好，大概经过了两三个礼拜，甚至1个月之后，就开始会进到所谓的生态瓶稳定期。那稳定期就是你会发现它的那个上面的苔藓藤啊，我们做的苔藤开始有些小小的一些有的没的长出来，比如说像这个小的那个小豆苗啊，这种记得要把它拔掉。但是它是杂草，那如果比较略干的话，它呈现就是尾巴会有点干燥，这是正常现象，但是你不用去理它哦，不要理它。然后接下来就是我们原本种在里面的植物会长高，这时候请你就是找个镊子，有没有？很简单的，就是除了就是一样，就是我们要把所有的杂草给它顺便除掉之外呢，对，那种你只要看到像那个小豆苗一样2片叶子的，请你都要拔掉，因为它其实长得很快，也是这种非常老能的那种杂草，就是它是让你很懊恼的，它也会长得很满。所以我们把空间清除掉之后，然后再就是可以看到我们这个我们的那个蛤蟆冷水花是不是它比较高，对不对？你就镊子从底下这边我们把它折断，直接往下插下去。就因为它原本也是用扦插法，所以其实你就是把它给继续塞到你的那个土的底下的介质里面去，有没有？像这个银叶的冷水花，也是把它给底下给它用镊子折断之后往下塞。对，我们主要的空间就是要让它底下这边是呈现是比较清爽的，就是不要让它太高，所以之后它一定会不断的一直往上涨，然后你就记得就是每次它长到一定程度的时候，你就把它给折掉，然后往下插下去就可以了。你就后面比较高，把它折下来，对吗？折下来之后，它是一样插起来就这样扁扁平平的，对不对？对，然后上面有一些小小的一些豆芽的部分，请你就是一样就把它给清除掉。清除掉之后，就是一样，我们记得就是，如果觉得水分太少，我们对它上面再给它喷一点点水。对，因为那个只要是苔藓，只要碰到水，它基本上就会立刻就会刚刚闭锁的那一些毛鳞片就会打开来的。然后还有一些像我们那个卷柏啊卷柏把它给一样，就是把它插到土壤里面去，不要让它太高，因为卷柏其实很容易就会泛滥成灾这样子。大概是这样讲的吗？就这样，只把它整理到比较小之后，然后再把它给盖起来放到旁边去。像这个是之前稍微整理好的，它的空间感觉比较好吗？比较会苔藓的那个苔藤长齐的时候会像这样子毛毛的，然后是短短的，然后整个空间来讲，它一定会留一半的空间是给那个透视感的，然后我们把所有植物都挤在下面。对，像这样子整理起来就是算完成的整理动作。大概每1个礼拜到2个礼拜看状况，如果觉得它长太高，你就是要把它折下去，把它整理一下。OK。